算老人口了。那到了14%呢，那更可怕的。那这个就等于跟日本一样了，现在的日本一样。那如果到了本来我们预期是2030年，大概7年前我们预期是2030年，老化人口会达到20%。可是呢，现在我们发现呢，年轻的不生，老的越来越活得越久，所以到2025年呢，可能就已经达到老人家人口20%。所以很重要的，面对着这个老人人口增加的时候呢，我们怎么样把老人家保持青春呢？让他继续有活力呢？各位，你也会像我一样，我今年67岁，我常常被人家称为老人家。那有一次我从公园下车的时候，人家说：“爷爷，带回一票。”我说：“你这一票不要了吧？你称我爷爷，我还年轻呢，你们心态。”那骨质疏松呢，一般来说是人老化的一个早期征象之一。从青春期开始呢，女性大概在30岁之后，男性大概在40岁之后，就开始骨质密度每人以1% 开始1%的程度开始在骨质这个流失，也就是说在失钙会从骨头里面流失。如果我们不特别的把它加强营养的话，那么你就是要面对这样的一个事实。那骨松我们检查的时候是用骨质密度来表示，它的单位就是每平方公分有几个 gram 的这个钙质在里面。那一般的分裂呢，就是以年轻的时候，你男性在20岁到35岁，女性在20岁到25岁的时候，它所这个检查起来的平均数目字当做一个标准。那么这个平均数目字的一个标准偏差负一个标准偏差以上称为正常，再负一个标准偏差到负2.5标准偏差叫做骨平，骨质平滑。那么到负2.5的标准偏差以下就叫做骨松。其实，在骨平的时候，我们就要注意了，因为不幸跌倒的话，随着数目字的下降，那么骨平、骨松呢，它骨折的机会越来越大。那么，如果这样讲的话，可能各位印象不会很深。我讲一个数目字，一个骨质很好的人，像我一跌倒的话，我从2层楼摔下来，我会骨折的，不可能不骨折。那我的骨折是断裂。那骨松的人呢，他一摔下来呢，他的骨折呢是碎掉，他必须要重新换骨。我只要开刀把它定好就好。所以骨密为什么会这么重要？这个是一个很容易解释的一个例子。那么骨松实际上是老化的现象。那男性呢，因为荷尔蒙的关系呢，他的荷尔蒙减退呢是在40岁以后慢慢减退，所以他老化的现象对于这个骨质密度的影响呢，好像并不那么严重。所以在有限的数目字统计之下呢，我们发现男性的老化是比较慢的。那么通常都是在50岁、60岁以后才会进入比较所谓危险期，就是在骨平骨松的境界之内。那维护的好的话，就像我这样子，37岁跟67岁的我呢，好像骨质都没有变化。那么女性呢，因为有更年期的变化，那更年期的时候呢，女性的荷尔蒙完全消失了。这个女性的荷尔蒙对女性的身体呢非常重要。其他的方面不讲，它对于骨质密度、骨头对钙的吸收呢，非常的有保护作用。当停经之后呢，荷尔蒙没有了，那么骨质呢，很快的就以每年3%以上的速度在流失。如果不特别去这个补充或保养的话，所以女性是非常清楚的。所以这个是停经对骨松的影响。我想这个东西在各位的这个手中的资料应该是有的，谢谢，就不必特别去把它
射起来，摄影。那么以未老的人来看呢，很容易的，我们可以看到，的确，骨松它有性别的歧视。我在我的资料里面，这个女性呢还没有到65岁的老人家，那么跟男性还没有到65岁的年轻还没有老的人呢来比呢，很明显的男性就比女性好了。所以在这个还没有老之前，只要一停经，可能女性就要面对骨质疏松、跌倒、有骨骼这个昏碎的这个碎掉的一个危险性。所以，即使在老的人家来说呢，哎呀，男性还是比女性呢是幸运的多了，因为女性呢95%以上，几乎100%，还没有到100%，不能这样讲。那已经95%以上，都已经是处于骨松的程度了，骨松跟骨平的程度了。而男性呢，还有40%呢是还非常正常的，所以这里面呢就有很大的差别了。所以老天爷在这方面大概对男性呢是非常的优厚的。那么谈了这么多骨松，跌倒之后会骨折。如果太厉害的骨松，跌倒之后骨折呢会粉碎，骨会粉碎，必须要换新骨，换人工的骨头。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是不是应该去预防它呢？那要预防它的话，这之前我们要先知道怎么样的生活形态会对骨松呢有影响。第一是喝酒。那在我们那个统计的资料里面呢，哎呀，酒是一个很大的很严重的杀手。但是你看，男性6%，他喝酒的通骨松。那么咖啡呢，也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影响。那一般来说呢，每天喝200cc 到300cc以上，一个礼拜喝3次以上的这个人呢，无论是男女性呢，他都要面对骨松的一个危险性。那么至于茶叶呢，有人说可能有帮忙，有人说应该是会让骨质会慢慢的流失，但是因为台湾喝茶的人太多了，我没有办法从我的资料看食材到底有什么差别。那原则上来说呢，我去找资料呢，发现莫衷一是。有人说喝茶会让我们的身体处于碱性的这个环境，所以对骨松呢没有影响。可是有人说他的手中的资料的确有影响，还好影响不大的样子，看他的报告。所以茶叶呢，我们在这里还是保守一点，可能对骨松呢有轻微的影响，但是详细情形不知道。那咖啡呢，每一个礼拜呢有3杯以上，每一次200cc以上呢，严重的影响到骨折失松。这个资料在各位手中有的。所以喝咖啡呢，的确是一种享受，伤害性很大。我在资料里面找不出咖啡有什么肯定性的可以让我们说对人体有好处的。当然，有些报告说好像喝咖啡的人比较不会艾滋海默症，不会脑筋退化，但是并没有确切的统计资料可以支持这一点。其他的更不用说了。所以咖啡呢，一种享受，印象当中呢，它并不是真正的有好处。那么跌倒之后最容易发生骨折的呢，发生骨折之后呢，大概10%到20%会面对死亡，10%左右呢，几乎会恢复到这个行动自如。那么7%、80%呢，行动不便，造成家庭的负担、社会的负担，造成自己生活品质的下降、内心的痛苦，别家人的负担，这个是必须要去避免的。
那么骨折最容易发生的地方呢，等一下有几位先生小姐也会就他们的专业来说明。简单说呢，腰椎包括胸椎11、12，髋骨的两侧髋骨就是我们屁股的髋骨，髋骨刺的地方，还有呢，跌倒最容易去接触地板的手腕的地方，都是骨折发生的地方。那么各位会想象得到，如果发生在腰部的话，痛苦的不得了；发生在髋骨，就是屁股两边的髋骨的部分的话，那就动弹不得，必须坐轮椅，那何其不幸，生活品质当然会下降。我们有没有办法去预防它呢？当然，第一个就是预防骨折。预防骨折，我常常跟我的患者说，你已经65岁了，像我一样，请你走路的时候呢，拿个拐杖吧，因为老了之后感觉不敏感，脚底踏在砂石上变滑，可是感觉不出来，所以会失去平衡，容易跌倒。一跌倒，骨折就有可能发生，就会面对骨折。所以呢，最好是避免跌倒。老人家失眠拿个拐杖是应该的。那其他的方法就是营养上来说呢，因为骨质呢，它是由这个蛋白质，蛋白质是很重要的。大家谈骨质都是谈到钙，但是其实每天喝牛奶是最好的钙的吸收方法，因为牛奶里面富有蛋白质，蛋白质是骨质里面最重要的成分，而不是钙。有了蛋白质之后，当做骨架，钙再加上去的话，就变成灌钢筋，把它这个保护加强。所以蛋白质最重要，钙其次。而钙的吸收最好是跟蛋白质合在一起，而不是单纯的钙片。那么运动非常重要，抗重力的运动会加强骨的吸收。那维他命 D3是让骨吸收最快的。那睡眠的充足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可以防止这个跌倒。以上呢就是我要简单的报告的。那么最后呢，老话呢，青春呢是要知己知彼，要承认自己老了，认识清楚，拿个拐杖不要觉得可笑可耻那么要态度积极，要规划，要知道自己老了之後呢，怎么样去保持青春，怎么样去面对它。那么生活要实在，应该做的就做，不应该去冒险的不要做，不要骑摩托车，老人家骑摩托车也危险。这几个例子。那么内心呢，要自在，要满足，不要焦虑不安，睡不着觉，容易跌倒。谢谢各位。